接下来方程老师要讲解这个题目哈，他说将3个苹果、4个梨子分给甲、乙、丙3个人。那第一个问你说总共分法有多少种？第二，每一种水果每个人都最少得1个，那这样有几种分法？第三个是每个人至少得1个水果，那有几种分法？这两个一不一样？不一样。这个是苹果，它每一个人最少要得1个，梨子也最少要得1个。这个呢，它可以苹果没有得到，但是梨子有得到就好，这样它最少就有得1种水果，最少就有得1个水果。好，所以这个2种，这2个是不一样的。好，那怎么算呢？好，那就，老师，如果3个苹果分给3个人，或者4个梨子分给3个人，这我会了。那现在2个都要分呢，好，2个都要分，我就干脆分步骤完整。分步骤完整就是说，我先将3个苹果先分给甲、乙、丙，再来分梨子。好，那如果3个人分3个苹果的话，那你会发现到就是说，甲可能不知道得几个，乙不知道得几个，丙不知道得几个，但是他们加起来要怎么样？等于3个，对吧？所以如果这里是他得到 x1 个，是得到 x2个不然一个 x 个 y 个 z 个，这3个加起来要3个，然后非负整数解，所以这个就是 h33，好，所以它有 h33。那同样的，分步骤完整要用乘法原理，然后梨子4个分给他们3个人，那3个人加起来要等于4个，那就是 x 加 y 加 z 要等于4，那就 h34。那它等于 c 多少？2个相加减1，所以6减1是什么？底下照抄，上面相加减1，底下照抄。好，那经过一番努力挣扎，这个算出来的答案是多少？150。好，那第2小题，每一种水果每个人都最少得1件，意思就是说，我把苹果分给这3个人，那这3个人每一个人最少都1啊，它已经不再是我们这里本来是 x y z， 第一题是它可以是正整数或者0，那现在这第2小题就不能0了。第2小题就是它一定要正整数，那一定要正整数怎么办呢？说它这个一定要正整数不能0呢。我如果用0就可以变成 h 了，那如果它不是0怎么办？好，那不是0我们就想办法把0放进去。就是说，如果这个是从1开始，那我可以假设它是某一个数加1，那这个加某一个数就是从0开始，这样可以吗？就相当于你这移过来，就是相当于把这 x1 减1会等于 x1 plus， 好 ，x2 减1会等于 x2 plus，x3 减1会等于 x3 plus， 好，就是 x1 等于某一个数加1，那这个从1开始，那这个就从0开始。所以这个 plus 的它就是可以正整数，可以是0。好，那所以你就把它带进去。现在 x1 就等于 x1 plus 加1，所以这个就是 x1 plus 加1，这个就是 x2 plus 加1，这个就是 x3 plus 加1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把这3个1移过去，那剩下这3个 plus 相加。好，刚才说 plus 就是可以有0的，就非负整数解。等一下可以用 h。好，这3个相加就会等于这移过来3减3。好，这0其實是3減3來的。好，那所以這3個相加等於0，那就表示這個 x1 plus x2 plus x3 plus 的解總共有幾個？就有 h30這麼多個 ，h30這麼多個。好，那這個0就是3減3來的，好，3減3來的。好，那我們要了解的就是說，那我這個 x plus 如果有一個解，那是不是得到 s？ 就是这个，比如说 x1 plus 有一个解，那加1以后就得到一个 x1 的解，它有2个解，那就得到2个 x1 的解。那 x2 plus 有一个解，那加1就会得到一个 x2 好的解。反正这里有几个解，这个就有几个解，意思就是说它们有几个解，它们这就有几个解。那所以这些 plus 的解有几个，就相当于这个 x1、2、3的有几个解。所以这个解的个数就是它们的个数。好，那所以这个只有先分苹果而已。最后的答案是有3种，然后这个正整数把这有3种，那就把它减掉3。那同样的，如果用梨子
用离子，那就会得到加起来会等于4，然后每一个都加1，然后这个就加1加1加1，这就叫加1等于4，然后把3个加1移过来，所以就会得到4减3，好，这边会得到4减3，这就会变1，然后3个加起来等于1，那就是 H31，好 H31，就是4减3来的，所以后面就是减3，好，3个变数就减3，好，正整数减，有几个变数就减多少，好，那这个就把它换成 C， 然后算一算就得到答案。好，那最后一个，如果每一个人最少得一个水果，那就用全部扣掉不合，什么时候不合？就有人没有得到水果，比如说甲没有得到水果，或乙或丙，把这个扣掉。那 A 或 B 或 C 应该等于什么 ？A 加 B 加 C 减 A 减 B 减 B 减 C 减 C 减 A， 再加上 A 减 B 减 C。好，那现在什么叫 A？A 就是甲没有得到水果，甲一种水果都没有得到，一个水果都没有得到，那没有得到你就回去啦。剩下谁？剩下乙跟丙来分这3个苹果4个梨子，2个人分3个苹果4个梨子，再用刚才第一种方法，现在分给2个人而已，所以就是 H23跟 H24， 好，就2个人，刚才是3个人，好，3个苹果4个梨子，那现在就 H23跟 H24， 所以它是 H23跟 H24， 甲没有得到是这样，那乙没得到哎，乙没得到也是把这些分给2个人。也是这么多，丙呢也是，那 A 加 B 加 C 就是3个都一样，那加起来就乘以3就好，好，乘以3就好。好，那这边接下来 A 加 B 加 C 要减掉 A、B， 就甲跟乙同时没得到，那甲跟乙同时没得到，就是所有的水果都分给丙一个人，那丙一个人就是一个人得到分3个苹果，当然2个人。好，如果你3个人分是3，那现在1个人分呢是 H13、H14， 甲乙没得到是这么多，那乙丙没得到也是这么多啊，也是分给1个人。那甲丙没得到也是这么多，所以它也乘以3，也乘以3。那最后要加上 A 减 B 减 C，3个人都没有得到，可以吗？有没有这种情况？没有，你水果都要分完，所以3个人都没有分到水果，这不可能，就这里没有。好，那这里没有，就是这样子去算。那这个经过一番努力挣扎，就算出答案93，看看这样有没有？